我们人不能追求在人间的那些感官的物品，就是你感觉很好啊，我认为很好，因为一旦它失去了，你接下来就会变得不快乐不幸福，一切因为都会流失的啊。师父举个简单例子，一个留学生打工打了很多年了，省吃俭用，天天吃熟泡面，就是为了买一辆很好的新车。当他买到这个新车的时候，他天天看天天擦，很爱，叫他去买保险他不舍得，因为他没钱。等到一个半月之后，这辆新车被偷走了。这就是梦幻泡影，这就是让他得到的，那是一种虚幻。这就是师父告诉你们的，人不能去追求那些感官上的享受。而且人有一种痛苦，是太在乎自己的感觉和感受，所以我们人不能因为自己处在水深火热当中。你不要认为自己很苦，比你苦的人更多。你不要觉得自己啊是这个世界上最无辜的人，其实比你无辜的人更多。所以佛法教导我们，一切皆为虚幻。你今天可以有钱，也可以破产。你今天身体很好，你的器官的肝脏你的心脏什么都很好，你觉得没有问题了吧？最后你有一天被车子压死，这一切都是如梦幻泡影。所以师父告诉你们，人生如梦啊，随风散啊。所以聚散喜忧皆是缘呐，啊，欢聚啊和散啊都是一种缘分。所以懂得缘分的人，你就慢慢懂得了怎么样来改变自己。所以师父希望你们好好懂点这方面的学佛的真正的真谛。